今天带你们看看，在原生态的海岛上，家门口就能抓蟹溜子、捡生蚝，究竟是种什么体验？嘎嘎，抓蟹溜，赶紧走，走走走。好，嘿。老子们们，咱们瞅瞅，今天谁回来了？咱瞅瞅，万众期待的大表哥跟丽莎姐姐回来了，想我了没？想完了。戴上手套，我们要抓蟹溜的去了啊！上回抓没抓够，老过瘾了。丽莎，你说什么？带上我的小头。咱瞅瞅，今天发财二爷穿的红彤彤的，大部队一路向东。今天海岛受部分台风影响，你看看浪也不小啊。昨天咱们来的时候还风平浪静的，今天还不知道有没有蟹溜的嘞，去看看吧。哎呦哇，这里面还有一窝鱼，能看到？哎呦妈，哎呀妈，跑的！哎呀，还是昨天楠楠给咱介绍的那片大石板里面全都是蟹溜的。到达目的地了啊，我来了，看有没有蟹溜的啊。哎呦妈，有！快！哎呦妈呀，完了，都跑！哎呦我去！哎呦我的妈呀，都跑了！哎呦妈呀，没抓住啊！你看看，它都假银！哎呦，哎呦我都跑了！爸爸，这个有没有？看看啊，看看！哎呦哇，有快！完了，都跑了！没有啊，抓鱼了。哎，抓一个不行，哥，你都一捧捧的。你看看这些石板，够俺们搬到天河都扒拉不完呢。看看啊，丽莎，你来一下，喂，哎，再一下，不错不错，1、2、3，翻开看看，哇，有，哎呦，还真是老头，抓得快，这跑了，来了，1、2、3，哎呦哇，这个多，快，我，哎呀妈，快，别夹我，老了，哎呦，太好玩了。抓蟹溜的它比钓蟹溜的还有意思。哎呦我太搞笑了！抓蟹溜镜头根本对不上，太激动了。哎，这个没有。1、2、3，有！哎呀妈，哥你来一半，快，爸爸你来抓啊！1、2、3，哎呦我，你看下边打，下边打！哎呀妈，跑了！哎呦我。等到天气再冷的时候，我再带咱来抓。哎呦哇，那是更厚，你瞅瞅，跑这里去了。哎呀，他挺会躲。哎，这里好多，好多。你看丽莎给那抓的，哎呦我太有意思了。我也来办了，看看啊，1、2、3，哎呀妈，喂，这个。哎呦我加手，看，我来了，爸爸！啊！哎呦我，里面是个大江，带了一群小江。妈，大江这里出来，好。你看丽莎怎么抓，挺多吗？丽莎，行，妈，不少。我来了，1、2、3，哎呦我，妈，啊！哎呦我，跑了！跑了！哎呀妈呀！老大了！完了，跑了，没录上，老师们们。1、2、3，妈在这儿，好扔！好。哎呦我妈呀，98这个！哎呦我的妈呀！这还有，挺多，好吧？啊！我上那看看啊！丽莎，来，1、2、3，哎呀妈，一个大白眼。现在这个季节还没到冷的时候，冷的时候老了。就下了没？爸，下边没有了，你选。我爸说靠水这边就没有了，就得在这边。看看啊，1、2、3，来吧，爸爸！哎呦我的妈呀，好多！快！妈，跑了！哎呦，都跑了，太多了，抓不过来。这个手速不快根本抓不过来。你看那么多呢，抓到手里没有几个，四处逃窜呢，全跑到这种教室缝里面去了。你看看。像开盲盒，跟开盲盒一样，但是个体力开盲盒的。这个，哇，有，快把它抓进去！来，1、2、3，哎呦，有，1、2、3，
哇，有一对儿，阿爸颜色真好用，你看，你看看大螃蟹，哎呦我，快，慢了，哇，慢了，骄傲好了。这里还有一窝花银针，就是有点小，让它长长吧，不小了不要了。咱们抓蟹溜的啊，准备结绳好了。爸爸，你回家休息吧。我准备哈，俺们结仨老姊妹们继续去扒拉生蚝。由于俺们走的时候老匆忙了，你看看俺哥捡了个什么？哎呦啊，利器，扒生蚝的利器呀、给你，走。哎呀，我他俩太有意思了，一个头一个把，主打一个都不能少。走，妈，生蚝就让他们来人了，俺们说太对了。被楠楠招来了，一扭脸，这怎么的，还上那边去扒拉去了。此时我想喊话一下全哥，你看俺们这片礁石的这个猛绿配门不？值几个馒头？哇塞，真好看，绿油油的。这片礁石，哎呀妈，像大玉石一样。哥哥，有吗？哇，行啊，上来就扒拉着了，有点功底在啊。Lisa， 他们都说前两天我来捡生蚝没交上你，他们都跳理了。今天来扒拉过瘾不？太过瘾了，太解压了。你就听这个声儿吧，他们总让我沉浸式，那我给他们来个西湖名儿。巨无霸！哎呦妈，我看，真是龙王之鱼嘛，这么大！喜提今天第一个大货，我就准备在海边再溜达一圈。Lisa， 看看楠楠的战略是不是对的？你就沿着这海边走吧，上面就他妈扒拉老多遍了。哇，哎呦我的妈呀，巨浪！出来赶海老姊妹们一定要注意安全呐！像这种不熟悉的海域，不要往里走啊！哇，这是个大的，看，这个好像也是个大的。哎妈，都是！我把这些坏掉的全部给敲掉。1、2、3，今天请叫我大力男。我有，这边是个好的，俺们捡的还不老少嘞。哎呦啊，你看看。这一蹬下去又接上一个，时不时你就会扒拉到这种生蚝，看到吗？它前面被工人他砍碎了，可惜了。我们今天就准备捡几个大的，回到家吃蒜蓉生蚝啊。Lisa， 你挺厉害的 ，Lisa。哎呀妈，又套到一个，Lisa桶快变满了，厉害呀！啊，哎呦，厉害！桶要满了，哥，你知道咱为什么没有大货了吗？请往这边看，这个阿姨拿个网兜早都来了，你都捡2兜的了。哎呀妈，听老太太的好了，老姊妹们，白发好了，这下毁了，以后大货不等楠楠来扒拉，都叫你扒拉没有了。啊！哎呦我，Lisa 又捡了个大玩意儿。Lisa， 捡生蚝还得你跟小老太太呀。哎呦，那康康还捡了一个新鲜的，人家 Lisa 就在水里撒吧。哎呀妈，有一个，哎呦真厉害！哎呦，一把，哎呦我的天哪！你看看这大浪，咆哮开了，直奔我来呀！不要这么热情好不好？哎呦妈，大浪太大了，快跑，快往岸上跑，快回去撞头，看大货。Lisa， 你都跟哪捡这么些 Lisa？ 哎呦哇，那个老太太来老早了，那个阿姨。没事儿，来得早不如来得巧。李雪，姐，你过来姐。Lisa 捡一个，这还有个姐，我倒不出来了。这个是个好的。哎呦我，盆满钵满，太多了，我去送她。Lisa， 海浪太大了，咱回家呀。好啊。没捡够啊？改天咱们来吧，走吧，开路回家了。这个家真是回不去了，走一溜达，捡一溜达。那康康这边还有被视频招来采取捡生蚝的。